为了我将跟随我们将军的训示，继续将革命的道路走下去。我们为了最高司令官的指示，将不惜一切代价。无论有任何困难，我们都将为最高司令官同志的指示而战。这样的雪白的雪花之中，我们的将军就这样离我们而去，我只能无声地流下眼泪。希望我是多么的希望我们的将军能够再多为我们指点一些革命的道路，不要这么快地离我们而去。就算我流干我所有的眼泪，也起不到什么作用。我们的将军呢，您知道我们的心意吗？